世上本无咳嗽，无非就是肺干。我用一张方子消除患者18年的慢性支气管炎后，不禁感慨，丢了良心，比丢了真金白银更可怕。我经常问爷爷，您总是给人开最省钱的药，赚不到钱，您后不后悔？爷爷却说，真正的大夫就应该心系病人，把病人的身体健康放在首位，要有良心，这样才能治好病，成为一名好大夫。我从小受爷爷教导，下定决心，一定不赚亏心钱，好好给人看病，认真传承中医文化，将中医发扬光大。前段时间收到一位患者留言，18年的慢性支气管炎，看了不下100家医院、诊所、医馆也去了不少，花了不少钱，吃了不少药，但是也没太管用。一次机缘巧合，患者从远房表哥那里听说了我，没想到这一世，这么多年的老毛病竟然很快就好了。这位患者75岁，干咳，没有痰，手脚心爱出汗，口很干，还经常觉得渴。辩证后，我给开了这个方子：桑叶、枇杷叶、百合、百部、五味子、沙参、麦冬。服用7天后，嗓子没有之前干了，咳嗽也不像之前重。15天时，诸症大有好转，咳嗽基本消失。继续巩固调理1个月左右，最终诸症皆平。接下来我给大家讲一下支气管炎的中医辩证和这个方子好在哪里。慢性支气管炎是一种炎症，有外邪导致的，也有内在脏腑失调导致的，治疗要有针对性。上面这位患者年龄大了，肺阴亏虚，体内有热，肺就好像干涸的土地，得不到灌溉，所以就会干咳。肺干了就会口干，阴虚火旺，故午后潮热，手足心热，全红，夜寐盗汗，舌质红，脉细数，均为阴虚内热之征。我这张方子在润肺化痰止咳的同时，还配伍了滋阴药。接下来我们讲一下每味中药的功效。桑叶可以清肺润燥，枇杷叶功用清肺止咳，百合养阴润肺，清心安神，五味子收敛固涩，益气生津，止咳。这4味药就能很好的润肺，肺得到滋润，口干口渴自然就能缓解。百部止咳化痰，还能止痒，缓解厌痒症状。沙参、麦冬养阴清热，润肺化痰，益胃生津，直接滋阴，好比打仗直接抓到了敌方首领，直达病所。治好这个患者后，我不禁感慨，我只靠中药就能治好这么多年的顽固疾病。然而现在的许多无良医生收着高额治疗费，只是开一堆昂贵的进口药，谋取利益。别人怎么治我管不着，我就要用便宜有用的中药，让我昧着良心，本来几百元能解决的问题，让病人花几千元，我做不到，更不可能，良心丢了，中医就完了。